终于踏上了期待已久的 ABC 徒步旅程。这次和我们同行的有比兰的同事，他也是在中国留学了8年，还有他的老婆，他的老婆是曾经尼泊尔小姐的前20名，长得还是特别漂亮的。第一天我们一共行走了6小时，道路比我想象的艰险，风景比我想象的旖旎。最大的感受就是生活不易，路上随处可见的背夫，一部分是为游客背行李，一部分是背运生活物资。陡峭崎岖的山路背负着120斤的东西，甚至没有一双好的鞋子，大部分都穿着拖鞋。像我们遇到的这个老背夫，他说他年轻的时候一直都在给 ABC 大本营背东西，他现在老了，只能背一些近的地方。看得出他的背也佝偻了，然后手指的关节都变形了。像他们就是这样世世代代的生活在这个大山里面，世世代代都是背夫。在得知我们是医生以后，这个大爷说他有胃病，问我们需要喝什么药。我们把身上一些仅有的应急药品都给了这个大爷。बिहान बेलुकी 3 दिन लागि यो चाहिँ पानीमा घोलेर खानी पानीमा एक पर्दैन 大爷从身上掏出100块钱要给我们。拜拜。他嘴里不停地说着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第2天我们行走了9个小时，最大的感受就是惊叹于大自然的美。从2100米的地方爬到了3200米的地方，每走一段路都会有惊人的景观，惊险的独木桥，还有架在2山间的吊桥。Oh my god！ 有点恐怖啊！你害怕吗，比兰？哈哈，那么害怕的人。一路上我都在鄙视比兰，一个吊桥就把他吓成这个样子。飞流直下的瀑布，变化多端的天气，还有天然堆砌的巨大雪洞，一切都是那么鲜活。面对活生生的自然，除了感叹就是敬畏。说 hello。等一会儿，你走吧。Keep going, keep going。第3天，我们行走了6个小时，终于登顶了。一般都是4天登顶，我们用3天就到了 ABC 的大本营。那么海拔越高呢，温度越低，住的环境也就越差，东西也相对也就越贵。
当你登顶后看到日照金山的那一刻，感觉什么困难都值了。什么？天上飞的这个直升机就是去 ABC 大本营去接那些爬到山顶的乘客下山，很多人都是会徒步走到山顶，然后坐直升机下山。当然，这个价格也会相对贵一些，好像是在2000块钱左右吧。I think maybe to rescue someone， 是吗？除了美景，我们路上也会遇到许多来自世界各地的朋友，然后都会彼此给一个微笑，然后用尼泊尔语说 Namaste 问好。走吧，不用拍了。我们终于到了 ABC 的大本营，这里的天气真的是变化多端，一会儿还大晴天，一会儿就满山都是雾。你可以吗？可以。哎呀，Finally we are here.